最烂的，北大同学们，他们在歌词里面写了很多有关于清华北大之间的话。开战了，来了！我们清华人的风格是行胜于言，相信现场的观众、通过我们的现场已经知道谁更厉害了。哎呀，这个火药味儿！嘴巴说的多好听都无所谓的。有什么可叫嚷的，同学们？我觉得我们已经做到我们的最好了。